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开箱文是这次在某某六月份的活动中买的光灿晶透 UV 视底美肌乳，然后它是25ml 的，那这个是嘉丽宝的产品，那它有涵盖了 SPF50+， 然后可以遮蔽紫外线，那在毛孔的部分呢，它能够做充分的修饰。那这一支的话，视底乳的话呢，它是日本原装进口的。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它是无香料，然后是适用在妆下底。那 SPF50+ 还有 PA3+。那这个地方的话，它是用在基础保养后要化妆之前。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它的瓶子，很漂亮。然后它的视底乳的部分，这里是25ml。那我们可以看到，打开来看一下，它是这样的。那我们可以挤出来一点点，这样一点点。那我们看一下，我们推一下哦，原本是皮肤这边推开，它很清透。推起来很容易推开，然后质感的部分有一点淡淡的微香，虽然上面写无香料，但是有一个淡淡的微香，然后擦上去之后呢，皮肤很快就会吸收，然后你看表面的光泽度，我们擦上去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一部分的话，你看它的光泽度很棒，那跟这个这一支没有上妆的部分可以看出来明显的差异，所以其实这一支妆底乳其实CP 值还蛮高的，而且它现在还有附送活动的赠品，那推荐给大家。